就将它赢家。喜不喜欢，潇不潇洒，快不快乐，去享受它。哦，快乐密码没你想象中的复杂，只要你懂得慢慢去消化。哦，快乐密码不用感到很害怕，如果真的有必要，那就将它赢家。喜不喜欢，潇不潇洒，快不快乐，去享受它。你好，病房在哪里？你妈妈在一号病房了。对呀，她为什么会出事？她应该在那边吧？在哪里？No， 1号病房。1号。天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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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事吧？啊，天祥，天祥，你快醒醒啊！是啊，天祥，你快醒醒，你不要吓妈呀！天祥，他醒了，天祥，妍妍，妈，醒了就没事了。现在什么事情那么大不了？你要去自杀的啊！我什么我？是不是因为我跟你妈的事？婆媳之间争吵呢是很平常的，你这样也受不了，要去自杀。对呀，燕燕说的对。哎呀，儿子啊，你为什么这么想不开呀？哈？我没有自杀。幸好你没事啊，如果你有什么事的话，我们以后该怎么办啊？对呀，我们怎么办？对不起，我看病人检查身体，你们出下好吗？护士小姐啊，我儿子没事了吧？我不太清楚，等医生来你才问他好吗？请出去吧。可是他……马德，我们先出去吧哈。马德，你想喝点什么吗？天祥啊，你可千万不要有事啊！你放心吧，他这种人呢，没那么容易死的。哦，我的意思是，你放心吧，他不会有事的。天主会保佑他的，对不对？马德，我看你还是先回家休息吧。不，我要照顾天祥。天祥由我来照顾就行了。我不回去，我要留下来。哎呀，老人家留在医院太久不好的。为什么？医院很多细菌的，说不定还有 SARS 的病菌呢。怎么可能？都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会有 SARS？ 你不要以为我老人家不懂啊，我是有看电视的。你没听政府说吗 ？SARS 是不会永久消失的，它随时随地都会卷土重来。还是回去吧。那有什么消息呢？我会马上通知你的。是你啊？怎么？你要出去啊？是啊，我要去医院看天祥，要不要一起去啊？改天吧。那随你吧。哎，婉婉啊，你知不知道天祥啊为什么会进医院啊？燕燕没告诉你啊？没有啊，医院他什么都没有说。不过我知道天祥进医院是因为他在车里睡着了吗？吸了过多的一氧化碳啊。哎，事情没那么简单的。什么事情？我来告诉你吧。那天啊，在小贩中心的附近，天祥的德士啊，差点撞到一个老太婆啊，还好那个老太婆没事啊，要不然的话事情就不好了。怎么会这样的？哎呀，还不是他的妈妈和燕燕，搞到他都心不在焉的。你又知道？我后来见他一个人在喝闷酒啊，他非常沮丧，而且情绪非常低落。我怕他喝醉了，劝他早点回去。谁知道今天就听到啊，他不敢回家，留在德士上过夜啊，
因为吸进了太多的一氧化碳，所以啊，才进了医院的。哦，原来是这个原因啊！燕燕那么霸道，再加上她的妈妈，夹在这个婆媳之间啊，她的日子一定很难过的。那天天祥喝得烂醉，该不会是做傻事吧？啊！天祥，醒了。万大姐。哎，不要起来，不要起来。我炖了补汤给你喝啊。啊，谢谢你。你妈妈有没有来看你啊？她回家了。那燕燕呢？刚走快一会儿。来，小心啊。哦，谢谢你。你怎么样了？好点了没有？我没事了，谢谢你。你到底在搞什么啊？有什么事情不能解决，你要跑去自杀？自杀？是咯，有什么问题你可以跟燕燕谈吗？要不然你就跟你妈妈谈。如果他们两个都解决不了的话，还有我这个大姐吗？有什么事我一定会帮你的。万大姐，我真的没有自杀嘞。还说没有？林金才什么都告诉我了。那我问你啊，那天你是不是有跟他一起去喝酒？是啊。那他是不是有劝你啊？是。那还说不是自杀？是。不是，我真的没有自杀啊。你没有自杀，你为什么会躺在这里啊？这里是医院呢，你以为是酒店啊？就是因为没有住酒店，才会在车里面睡着的嘛。那天我挂耳不好，喝酒又喝多了，不小心在车里睡着，才会发生这样的事的。你不是因为燕燕跟你妈妈不和，你才跑去做傻事的吗？我真的没有做傻事。真的没有啊？没有。大姐，你不要再问了好不好？我懂的你也懂，我不懂的就不知道你懂不懂了。你有没有搞错？你是他老婆嘞。他只跟我说了那么多啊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怎么可以这样呢？真的一点都不关心自己的老公呢。谁说我不关心他？我真的只知道那么多。他说他喝醉酒开了冷气，在车里睡着了，而不是自杀。真的，我没有骗你啦。那如果莫燕燕撒谎的话，我每晚都失眠。你莫燕燕每天晚上会失眠，会睡不着觉。那你要我怎么做，你才肯相信我？你跟他妈妈相处的怎么样了？还好咯，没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啊。你问这么多干什么？不要告诉我那个老太婆向你告状啊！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没有说什么，你不要乱想啊，不然等一下就跑去跟人家吵了。那你就不知道了，她把自己当成是皇太后啊，什么东西都要管，我才懒得理她呢。你是人家的媳妇儿啊，你不可以像以前这样任性的。我任性，她这种人啊，如果稍微放软一点啊，一定被她吃掉。你要怎么说都听不进去的嘞。不管怎么样，她也是你家婆嘛，你不可以这样没有规矩的。老人家嘛，你就让她一点吧。我知道，所以呢，我想通了，不要一直想着她的缺点，要多想想她的优点，这样子呢，我就不会觉得她讨厌了。你说对不对啊？不过要做到这一点呢，并不容易的。你以为我很喜欢吵架？吵架很累的，我宁可花多一点时间睡一觉。你会想通啊，那就最好啦。不过我不想你太委屈了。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让自己委屈的 ，No way。还好啊，天祥这次不是真的自杀，不然的话看你怎么办。是哦，谢天谢地啊。哎，以后你们有什么事可以跟大姐说吗？不要什么事都收在心里。毕竟大家是姐妹，有什么问题不可以解决的，你说对不对？知道了。
福伯，福伯，你不要去打扰他。为什么啊？总之呢，你不要去打扰他，让他一个人静一静。为什么他会这个样子啊？哎呀，你也不要问为什么了。总之你听我的话就是了。哎，福伯，福伯，怎么啦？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刚才陈耀为什么对着花哭啊？你呀，福伯，你说吧，我保证我一定不会去打扰他的。其实啊，今天是程耀跟他太太的结婚纪念日。陈耀已经结婚了。我怎么从来都没有听他提起过？他已经去世了。陈耀他太太去世了。程耀跟他太太是在这个花圃认识的，后来拍拖结婚，婚礼就在这里举行。那为什么他们俩夫妻非常恩爱，就像金童玉女一样。可是老天爷对他们太不公平了。那他太太被车撞死的。哈？那个人喝醉了酒，撞死了他的太太。陈耀，他一定很伤心。是啊，年纪轻轻就这么走了。你不知道啊，那时候程耀啊，从早到晚的往医院跑，整个人都瘦了下来。可惜，最后医生还救不了他的太太。自从他太太死后，他一个人只顾工作，不讲话，不吃东西，我看了都觉得心酸了。有时候看他一个人静静地坐在那蝴蝶兰面前，好像在想过去的事情。为什么是那株蝴蝶兰呢？因为那只蝴蝶兰是他太太生前培植的。他们两夫妇本来是为这个蝴蝶兰配种的，可是还没有成功救。唉，那他太太去世了多久啊？福伯，什么事啊？那边的胡姬花需要你去喷药。啊，你向来都是这么八卦的吗？喜欢在别人的背后探听人家的事情。钟先生，钟先生，钟先生，对不起，钟先生，我话还没有说完。什么事？对不起，我知道是我不好，我不是故意多事，我只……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些秘密，一些心事，而这些秘密和心事是不希望别人知道，不喜欢有人去碰触的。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我明白。你明白？你真的明白？我真的明白。如果你真的明白的话，你就不会去问福伯了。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些秘密，一些心事。这些秘密和心事都不希望人家知道，不希望有人去碰触。这段话是他说的，他还说我不明白他的心情。可是，我真的明白啊。
啊。送给你，我是真心诚意向你道歉的，希望你能够收下。怎么样啊？对不起啊。当然要花钱了，不过你一定花得起，也花得有价值。我们这里有你梦寐以求的家具，我们还提供你60个月免息分期付款。爸，你在广告里头很漂亮啊！啊，这一切都是天阳的功劳，他很厉害啊，把我拍得这么好看。我给你带来这个，哦，什么来的啊？这是我从北京带来的饺子，很好吃的，可以煮可以炸，带回家试试吧。哦，这个是什么啊？婉婉不是鼻子敏感吗？这是鼻子喷雾器，听说很有效的，叫她早晚喷一下。爸，不如这样吧，你跟我一起回家，自己把这个交给大姐，顺便教我煮这些饺子。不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你大姐的脾气，到时候她不高兴，闹得不欢而散就不好了。那改天吧。你记得，交给婉婉的时候，千万不要说是我给的，就说托朋友买的啊。知道了。听说你跟苏浩交往了，是不是熊哥跟你说的？大家都在讲，是不是啊？苏浩的人不错啊。我知道他的人很好。玲玲，听爸爸说，好男人不要轻易放弃。我知道，可是这些事情是要讲缘分的。对，你说的对，一切都要讲缘分。我和你们何尝不是一样？和婉婉就是少了这一步。爸，你给大姐一些时间，我相信总有一天她会原谅你的。我已经不奢望有这么一天了。我相信会有这么一天的，因为我们都是一家人。所以啊，希望有一天我们可以父女团聚，大姐和思婷可以母女相认。思婷还不能原谅婉婉吗？其实思婷的脾气跟大姐一样倔强，她和大姐的关系跟你和大姐的关系是一样的，缘分还没有到。哎，玲玲啊，好了没有？怎么这样久的啊？二姐，快点啦！来了，可以吃了。哦，卖相不错啊。试试看看有没有小慧的水准。哦，怎么样？不好吃啊？你没有说不好吃吗？那你又摇头。烫吗？吓了我一跳。刚才我试了几个，觉得很好吃的。二姐，我去拿点醋跟姜，一定更好吃。我来。哦。哎，诺啊，你有口福了，玲玲煮的水饺大餐啊。我还不知道玲玲会包饺子。来，是我第一次学做的。你去拿筷子，你坐。你先用我的吧。哦，好。来试试看啊。好。哎，烫啊！哎，怎么样，好不好吃？很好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不要告诉大姐啊。其实这些饺子是爸爸从北京买回来的，还有啊，他给了我一罐鼻子敏感的药，叫我拿给大姐。等一下你帮我拿给大姐。谢谢你啊。婉婉，过来吃吧。玲玲的厨艺真好，这饺子真的很好吃。大姐，吃啦。
姐，沾点醋吃啦。不吃了。大姐，我去看看。我也很难受啊！如果我吃下那粒饺子，我就会被赶死，所以我才跑出来透透气的吗？那你现在是不是好多了？婉婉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或许你应该尝试去接受你爸爸？不可能！我已经试过，我就是过不了我自己这一关了。你试试看，放开自己的胸怀，就算不是为了你自己，也想想其他的弟妹。难道你真的想这辈子都不原谅你爸爸吗？这个包袱你迟早要丢掉的，背着它只会让你不开心，也让你家人跟着不开心的。你知道吗？直到今天，我一想到我妈妈，我就是没有办法原谅她。这样说来，我们结婚是不是不可以请他？这个时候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谁说我开玩笑？我可是认真的。婉婉，原谅你爸爸不是为了他，是为了你自己。这么多年来，你总是为了这件事不开心。我们都要结婚了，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我想让你做一个快乐的新娘。那把不愉快的事全部忘掉，好不好？我就知道你一定是站在他们那边。我是站在你这边的，我们都要成为夫妻了，我一定是支持你的。不过，你妈妈那件事都已经过去那么多年了，我只希望看到你快乐一点。婉婉，有时放手是为了能够握紧更重要的东西。放手，就是为了能够握紧更重要的东西。对，我们都要筹备婚礼。如果你还是一直这么不开心的话，那试菜的时候，你一定会觉得菜不好吃；拍结婚照的时候，一定不会好看。你是医生吗？你一定有药能够让我开心的。其他的药我都有，只有一种药我没有，那就是心药。听我说，最大的释放就是宽恕。你试试看，好不好？杨雄，哎，明叔，你来的正好，来陪我喝酒啊，陪我喝酒。别再喝了。哎，喝酒好。哎，杨雄，就算你喝醉了，也不能解决问题。那就让我喝死算了。哎，杨雄，凡事看开一点吧。我还看不开吗？我亲自祝福小婉，我这么爱小婉，她却爱别人。我现在除了喝酒之外，我还能做什么？杨雄，你知道的，做人做夫妻都是要讲缘分。
你和婉婉就是少了点缘分。如果我们没有缘分，上天为什么会让我遇见小婉？那如果没有缘分，我们为什么会有三吻定情？如果没有缘分，我们又怎么会从敌人变成爱人呢？这不是缘分是什么？梁雄，算了吧，他们就快结婚了。宁叔，你放心好了，我是不会去破坏他们的。那我就放心了。你还是专心搞你的生意吧。生意？我还有什么生意？现在我的餐厅天天都在打苍蝇，我看没多久，我就会关门大吉了。真的有这么糟吗？其实，生意好不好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我最心爱的小婉就要跟别人结婚了，就算生意多好，对我来说都没有意义。杨兄，你看开点吧。婉婉和方文结婚已成定局，你还是专心搞你的生意，感情的事，暂时不要去想它。谢谢。谢谢。怎么，紧张吗？还好，兴奋吗？一点点。哎，你外公，来，岳父大人，外公。诗婷，哎，坐。请问可以点菜了吗？哎，你想吃什么？哎，随便好了。哎，我也无所谓。好，那就由我做主，我点菜了啊。哎，小姐，给我来一个排骨鲜瑞，还有荷塘鲜子，还有这个珠光宝气，再来一个炒饭，好吧？啊。请问你要喝些什么？外公，你要喝什么？中国茶好了。中国茶。要是现在可以叫一瓶啤酒的话就好了，可以跟你外公对饮啊。你要照顾身体嘛。你看，我林金才一时英明啊，就给这个小女孩啊管得紧紧的。终于有人管得住你了。不过我也是心甘情愿的。你看我这个女儿啊，有才学有样貌，要是哪个男人看上她的话，真的是三生有幸啊。好了，爸，别说了啦，你不觉得肉吗？我都觉得不好意思。啊，诗婷，这是外公送你的礼物。送给我的。啊，谢谢。打开来看看。哇，喜欢吗？很漂亮。这是我从北京带回来的。谢谢。漂亮吗？漂亮，我的女儿当然漂亮啦。哎，我今天啊，总算做了一件好事。要是婉婉也在的话，那我们就是一家团聚了。哎呀，我这个乌鸦嘴，你当我没有说过啊？哎，当我没有说过。哎，岳父大人，来喝茶。怎么，你还住在杨雄的家？是啊。他现在怎么样了？还不是一样，整天喝酒，借酒消愁。哎呀，他怎么到现在还看不开啊？我看呐，我要给他介绍一些美女，好让他早点呐对婉婉死了这条心。肚子饿啊？对喽，饿到肚子在叫了。谁叫你刚才连水饺都不吃就跑出来？找点东西吃吧。哎，那边有素食店呢，我们去吃饱。怎么，你还要出国啊？你出国要小心啊。你是指 SARS？ 是啊。现在应该没问题了吧？呀，还是要小心啊。记得上飞机的时候要戴口罩。我会小心的。外公，喝茶。来。乖。
这个人真的是那么难相处吗？不会啊，你为人爽快随和，心肠又好，对弟妹关怀备至，对朋友又讲义气，没有人比你更好相处了。你不要再骗人了。如果我真的那么好相处的话，那今天我跟思婷，还有我跟我爸爸之间的关系就被搞得那么复杂了。你刚才也有看到了，他们3个人可以那么融洽的在一起吃饭，有说有笑的。他才见过我爸爸几次，对思婷来说，我爸爸就好像是一个陌生人，但是我是他亲生妈妈。思婷怎么对我，你也知道的。他根本就当我不存在。他既然可以对一个差不多是陌生的人那么好，为什么就不能对我好一点呢？人总是对自己最亲密的人要求的比较严苛，给他多点时间，思婷她一定会接受你的。我不要求什么，我只希望我们能够好好的坐下来吃一顿饭。你告诉我，这很难吗？你说呢？根本就不难。对呀，可是你自己不是也做不到？你想别人怎么对你，先想想自己怎么对别人。你想要思婷接受你，你爸爸何尝不也是想你接受他？婉婉，只要你想想，你怎么对你爸爸，那思婷现在怎么对你，可能你就不会那么激动。我说的对吗？这根本就是2回事啊！将心比心，其实现在是有其母必有其女。你怎么对你爸爸，思婷就怎么对你，你们都是一样的倔强。对不起，也许我不应该这么说。不，你说的对，也许这就是所谓的报应。诺文，你告诉我，是不是我对我爸爸好一点，思婷就会对我好一点呢？是的。人总是对自己最亲密的人要求的比较严苛，给他多点时间，思婷她一定会接受你的。我不要求什么，我只希望我们能够好好的坐下来吃一顿饭。你告诉我，这很难吗？你说呢？根本就不难。对呀，可是你自己不是也做不到？你想别人怎么对你，先想想自己怎么对别人。想思婷接受你，你爸爸何尝不也想你接受他？婉婉，你只要想想，你怎么对你爸爸，那思婷现在怎么对你，可能你就不会那么激动。你说的对吗？爸，哎，玲玲，有的。coffee please。本来我想约你出来，你却先打电话给我。爸，我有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啊？包你听了3天3夜睡不着。到底什么好消息？快告诉爸爸。给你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打开来看看哦。好漂亮啊！谢谢你。你不用谢我，这个围巾是有人要我交给你的。是谁呀？你猜猜看。我猜不到。你听好了啊，是大姐送给你的。是婉婉。真的。真的是婉婉送给我，你没骗我。真的，我没有骗你。婉婉真的不生我的气了。我看大姐已经开始原谅你了。
婉婉终于肯原谅我了。我等的这一天已经等了很久了，今天终于让我等到了。爸，大姐的嘴巴是硬了一点，可是她的心很软的。她肯送这条围巾给你，那就是表示她肯走第一步。我看过些日子，她一定会见你的。婉婉终于肯原谅我了，终于等到今天了。大姐，你看这张怎么样？好像有点俗气嘞。那这张呢？颜色又好像有点不大吉利。红色的你说俗气，白色的你又说不吉利，那你到底喜欢哪一种？我也不知道，你慢慢帮我选吧。大姐，玲玲，你回来了，你过来帮大姐看看喜帖吧。来，好，让我看看。姐啊，做么？没有一张可以啊？刚才我跟爸爸见了面。那你把东西拿给他啦。他说过2天他就要走了。他还说在他走之前，他想请你吃饭。不要说我没有空。姐啊，我真的是没有空吗？你看我还有很多结婚的东西还没有准备好。可是你不要可是啦，帮我选请帖。如果爸爸知道你不跟他吃饭，他一定很失望。你没有看见啊？刚才拿着你送给他的围巾，感动到差点流眼泪了。我看到他这样，我也差点哭了出来。玲玲啊，我知道啦，我现在就打电话跟他说，你不跟他吃饭喽。哎，你告诉他我没有空跟他吃饭，你顺便告诉他，叫他我结婚当天一起来参加我婚礼咯。知道啦。大姐，她说什么啊？他说叫你打电话给爸爸来参加他的婚礼啊。真的，姐？姐啊，你真的原谅爸爸啦？诺文说的对吗？最大的示范就是宽恕。他姓莫，我们也姓莫吗？那我们是不是一家人？那你们说，我们莫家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呢？我们每个人的性格都不一样啊。我说认真的啦。大姐的意思是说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家是最重要的，因为我们都是一家人。我们永远都是一家人。你们永远都是我的好妹妹。是啊，你也永远都是我们的好大姐。是大姐大。房屋贷款，房屋出租，这么多广告。口不见也当广告，1000块钱悬赏。University of Sydney。哎，莫洋洋，澳洲大学有微信啊？看看是不是被录取啊？你没说什么？哦。我被录取了。你被录取，你不开心啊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间我……你是想放弃你不去了？不是啦，我只是想，要花这么多钱去外国读书，不知道值不值得。什么值不值得？去外国读书不是一直都是你的梦想吗？钱这方面呢，你就不要想这么多了，啊。我的同事们都说我很笨，放弃这份工作去读书，读完4年后，就算找到再高薪水的工作，也赚不回来。其实对啊，他们说的一点也没错。你去外国读书，就表示你少赚4年的收入，加上公积金啊、花红啊，应该有10多万吧。
还有你这几年的生活费啊、学费，真的是一笔大数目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人活着就不能够为了追求自己的梦想，一定要为了赚钱吗？对，钱是非常的重要，但是没有梦想的人生啊，比没有钱啊更没有意义呀。哎，明白我意思吗？其实我当初申请的时候，没想到这么多。那你意思就是说，你要放弃啊？可是如果现在放弃的话，以后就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去外国读书了。对了，你既然想去读书，就应该趁年轻，你不要想这么多，你越想越乱了，到时啊什么都做不成。谢谢啊，大姐。应该有机会去外国读书，高兴都来不及，这么反应这样怪的啊？肯定有问题。长长的路，长长地走着，走了多久，已不记得。路过的人是什么角色？想了很久，我已经累了，最初的最近的执着呢？不是说好了，说好的，怎么转了个身还是变了？说真的，快不快乐？如何？这不是你的，是我的，到后来也不会是永远的，路还是要走的，不管天气是怎样的，风景如何，路总是要走的，哪怕明天将会如何，祝福了，祝